前一阵子是不是这个解放军打了一颗东风31AG 的这个导弹，哇，这个造成我们这里的这个舆论圈啊、媒体啦、啊、好多名嘴啊，这个争相发表了很多的感想。那我听了这么多人之后，我也知道说，其实这个知识可能很多人的观念不是很正确的，所以我今天啊要特别的解释一下这个所谓的导弹，还有一些像什么桑格尔弹道、钱学森弹道、高超音速滑翔体技术什么等等等这些东西，你听我讲完之后，大概今天这个二十分钟，你大概就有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观念了。好，首先我们来看啊，这个图呢，请哎，这个图大家可以看到了没有？这个地表在底下嘛，这就是地表。接着有一个大气层，大气层呐、啊，它的上面就是太空。这个大气层呢，就是我们经常所说的叫什么？你知道？有一个叫做卡门线。卡门线的距离大概多高呢？大概在100公里的高度、哦、那卡门线那里的高度跟我们地表的你知道大气密度差多少？卡门线的大气密度是地表的10万分之1。我现在坐这里这个有一个大气密度哦，这个密度是100公里那里的10万分之1啊，对不起，10万倍，那上面是很薄很薄的。那你想哇，那几乎是真空了，还真的是几乎是真空。但是它在整个渐淡的整个过程中间哦，它还是有一个到了某个地方，哎，区分的比较快一点。那个地点就在卡门线100公里，那它差在哪里呢？卡门线哦，如果说90公里的话，卡门在190公里，我们有个大气温度；110公里也有个大气温度，这两个的密度差了65倍。你就说哦，它这里突然又稍微近了一些。好，首先你要知道有一个卡门线，接着呢，我们就说导弹了。导弹的这个就是这张图，大家注意看啊、哦，这张图哦，左边镜头左边是不是有一个这个导弹？它底下有两节的这个火箭，然后上面有一颗导弹，然后上升段推上去之后，那个第一节火箭脱离，第二节火箭脱离，然后最后剩下一颗弹头冲上去，冲上去呢？中段呢，基本上在大气层卡门线之外，这里哦，大致上是没有空气阻力的，它就一直这样子滑行，它的整个过程就像一颗棒球，就是一颗棒球，好不好？然后在这里到了慢慢下坠，再下来，最后打到目标。那这里有一个第一个你要了解的就是哦，所有的导弹它可能是一节，可能是两节，可能是三节的。这个火箭推它上去，看距离远近，打得远的现在大概都是三节。好，这样子整个推过去的时候，有没有说，如果说我今天这一枚原来是要可以打10000公里的，好比说我现在决定我不要打这么远，那我只要烧掉前两节，第三节我不烧呢？不可以，没有办法。所以火箭只要一用哦，一打上去，不管你前面有几节，不管你距离打多远，那三节全部要，或是两节或者一节全部要烧完，然后脱离。就它没有一个中间能够让它停下来，所以上升段的推力对任何一颗导弹而言，一直到都是固定的，它一打出去就都通通推完，才能够最后往上冲，好吧？接着就要想了一个，这个既然是这样子的话，接下来这个图哦，接下来这张图我跟你讲非常非常的重要，你想要了解导弹到底它射程多少，怎么样去作用哦。完全由这张图可以说的一清二楚，所以接下来我说的这一段，如果你听不太懂啊，我建议你哦、啊，因为你在看 YouTube 嘛，你可以反复的看，还是看不懂，找一个年轻人来看懂了，告诉你这一段你一定要清楚，你就一清二楚，导弹在外太空是怎么一回事的。好，接着我们来看啊，这里左边这颗就是是不是最后火箭都推送完毕的，剩下一颗导弹了。这个导弹基本上已经没有任何的火药在它上面了，它就是一颗棒球，从这一点丢出去，它在丢出去，我做的前面这个推送段通通结束之后，它一定有一个角度，这个角度你可以看到，从右边是不是有一个垂直分数是往上的，对不对？然后有个水平分数是向右的，没错吧？那推送段结束，弹头的出处就朝这个角度，你如果懂物理就知道，你这个一个力量你可以给它分，永远是垂直跟水平，因为是二度空间嘛，这两个力量以外
这个导弹还有一个力量在它那里，就是我们的最左边那里有一个叫做地心引力，有没有看到那个地心引力一个红的向下，这是在它左边这里的，好不好？好，这个时候你要知道，只要这个地心引力，你可以看到在这里，地心引力是往下，地心引力一秒钟是 9.8 公尺，就是它可以往一秒钟拉 9.8 公尺的这个速度，所以它在这个过来的时候，因为外太空，记好，因为外太空没有任何空气了，虽然你说它还是有的，那几乎是稀薄到真空，所以记好这两个分数，我说的分数就是水平分数以及垂直分数不会改变，唯一影响到它的就是地心引力，所以一旦啪打到外太空，所有的导弹脱离之后，第一个记好，它的水平分数永远保持一样，即使它在外面飞行了10000公里，这个速度不会减。那你说实在会不会减呢？可能还是会减一点点，影响很小。水平分数记好，不会减。那垂直分数呢？一直有一个地心引力往下拉，一秒钟拉 9.8 米的这个加速度，所以它会越来越慢，越来越慢，越来越慢，直到等于零。当垂直分数等于零的时候，就是这整个弹道最高最高的那个点，接下来这个垂直分数反向逐渐的加速，就跟我随便丢个石头往下掉是一样的，在太空开始。但是这个越往外不是 9.8 米每一秒，就越往外它的吸力是叫做地心引力会慢慢的变小，所以不管怎么样，它下来往下降的时候，它会开始逐渐的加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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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加速，直到加速进入了大气层。所以它整个过程是加速的，所以你就知道水平分数可以决定很远，它的这个到底能够飞多远，没有东西能够挡它的。那因此呢，如果我们今天要射程一个东西，要射得很远，它的重点是什么？我要从那个最高点最高。越高越好，因为它只要到越高，那个越高是不是垂直分数地心引力拉它的时间要拉得越久，拉得越久，这个横行的这个距离不就越长了吗？所以越高它就越远，这是一个。那通常如果你了解物理就知道，像我们在这里丢棒球，哎，什么角度它飞得最远，知道吗？45度，这是物理学。可是太空不是，太空为什么不是？就像我说，它一个水平分数啊，这个东西啊，这两个结合起来还真的不是那么简单，而且在整个过程中，它引力也不一样。那依据我们的科学家的这个说法，它介于这个仰角，一开始上去的仰角介于60到70度的时候，它的距离可以达到最大最大，而且它上来高度在很远，对不对？这个水平是一直一样的，那接着一路下来的这个速度越来越快，对不对？所以高度越高，最终的速度就越快。而这个高度决定什么？决定射程。所以导弹的基本原则是，如果你把它打到很远，越远终端速度越快。等一下我们有个表，你就可以知道它的差异有多么的大，好吧？然后又因为这些导弹，就是我刚说的所有这些导弹，它都要进入太空嘛，它都要打到一个高度，因为那个推重药就这么多，你一定要把它推重完毕，你不能说哎，我今天打很近，丢个两节不行，通通要射完，所以它一定要到外面，慢慢慢慢再下来。所以记住哦，它有一个最短的叫做近射界，好比东风31AG这个说能够打12000，你知道它近射界多少？可能是2000多。意思就是如果它在澎这个我们这个沿海这一带打，放心，第一岛链绝对安全，因为它不是瞄准你，它要瞄准很远。但是它如果拉到了西藏、什么新疆那里这样子打过来，哎，可能可以打到台湾。因为你要记住，它有一个，就这个范围之内我是打不到的，这是一个有个近射界，它有一个最大的射程，这有两个东西把它框住。那反导怎么做呢？今天我们这，假如说我既然要想要防范这个别人拿这个弹打我们，我要怎么样反导？你知道，就是第一个，我要很清楚的掌握它的推送段，是不是它的推送单上去了？上去了之后，我知道，哎，那个抛物线我就算出来了，所以我就知道它的弱点在哪里啊。好比说这个东西要打美国，只是对着美国过去，
他是打美国的 LA 呢，还是打那个另外的一个这个是什么什么加州的另外一个城市呢，或者打到更上方的什么呢？你怎么知道？就是这个计算整个的过程到底在哪？那我知道你在那里，好比说你要打的就是 LA， 所有 LA 附近都会知道防卫系统就是要来了，那我们也还知道大概角度在那，那个入射点我们通常在那等着呢，大概什么时候到也知道，哎，到啊，果然出现，啪啪啪，赶紧去打他。这就是反导的一个最基本的原理。那这时候我们谈到一个以前我一直觉得一个我深搞不懂的，就是导弹啊，它是一个朝外打的嘛，好比说我们这个导弹可以打6000公里，那我从这个中心点是不是整个圆画个6000，通通是你打得到吧？那为什么有人要说瞄准？你记不记得经常说这个中共的叫做这些导弹是瞄准我们的？什么叫瞄准？它根本是一个圆，什么 叫瞄准呢？那后来我去查了一下，我才知道，因为早期的我刚刚说这些计算啊，哎呀，那时候哪有这么先进的计算机啊什么的，所以那个时候都要事先的去想好我的发射基地在哪里，我攻击的目标在哪里，这两者之间是不是有一个叫做这个高低的差，又是一个弧形，在这整个飞行的过程中，我要经过这，经过那，经过那，这每个地方的风速、风向、密度可能都不一样，所以是不是我要经过一个计算？也许那个时候有一个所谓的标准公式，我要打那里的时候，这个东西赶快出来，这个标准公式练哦，我这个瞄准的是好比说多少角度对着它打过去，是不是那个时候要这个样子去算？所以那个时候有所谓的，如果我是一个飞弹这个基地的话，我们这颗飞弹不是所有的都可以打的，而是只有某几个，那这某几个就是我平常就要去测天测地，放一个气球，哎，了解一路过去的风向风速密度什么的等等，会让我打得比较准一点。这个比较准，即使说的比较准，我们拿东风四来做个比喻，东风四刚开始出来的时候，它的射程大概4000到5500公里，不是很远的，它的精度有多少？它的误差可以到1500公尺到3000公尺，那是很大的，好不好？那所以那个误差就是很大，但是那时候技术就是这样，但是现在是不一样，现在因为有了这些电脑的。好，接着你看，我现在给你看这个图啊，你看到没有？这个东西上去了，你这个时候应该想到一个事情，我刚刚说的它的射出去的角度决定距离，对不对？可是所有的都是垂直发射啊，潜舰发射是不是垂直的？叫做岸基发射，那个岸井也是垂直，都垂直发射，这不像一个火炮，火炮我可以是不是举一个高与低一个仰角，它那个仰角怎么决定的？你去看所有完整的弹道导弹哦，它最低级就是它第一节火箭的最底下都有一个叶片，在低的时候它的叶片一动就可以改变它的角度，所以它要打多少角度是在第一级还没有丢掉火箭的它底下的叶片决定它的那个高度，是由它来决定，但它出去一定是垂直的，好不好？这是刚好我刚看到那个图的时候，大概顺便讲了一下。那接着我们来讲了，这是刚我说的是可能过去从有导弹以来，大概维持了20-30年导弹的技术，通通如此，就是你说的那样，它的精度就是差那么多，它要去瞄准，事先的去准备我要打谁。现在不一样了，再加上大家想哦。我一打出去你就算出我到哪里落点，那我被击落的几率很大，所以接着出现了一个变轨的技术。最近你常听到很多人说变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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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主要就是反导，你原来以为你在我会打到那里在那等我，对不对？哎，没有，我中间变一下，哎，我打别的地方去了，好吧？这是一个。那第二个呢，就是在终端的时候它要改变它的精度，你看那个1500到3000公尺，当然它打的是核弹，核弹不在乎是差这么1000、3000公尺啊，但是还是不太好。如果你稍微弹头小一点呢，所以当量没有那么大，我们当然希望说越准越好。所以到后来他也希望能够改进最终的精度，所以变轨的理由就是第一个，我不希望被你反制掉，我也希望能够打准一点。那变轨啊，大概有5个条件，我这样一个一个说。第一个，它只能打固定目标，移动目标是不可能的，都是陆地上的。最近全世界只有一个国家做到了一个这样导弹能够打移动目标的，就是中国大陆的东风17、东风21D 什么的，这些有一个这个叫做航母杀手，
这个我最后会讲他为什么能够做到这个，其实所有的传统的那个长的都不可能，好吧？因为移动目标也只能打航母，驱的什么驱逐舰现在都做不到，那个太难了。你想想它撞进来的那个速度多快，它如何去打？所以第一个基本上都是固定目标，第二个他要很清楚自己在哪，我要攻击的在这里，然后我很清楚我自己在哪，我才知道我要怎么样修正，对不对？那他如何知道自己的位置在哪？以前最早先是靠惯性啊，惯性的这个运动，惯性导航，那惯性的误差也很大。现在当然都是用 GPS， 中国大陆就是北斗嘛，那北斗就很准啊，你随时位置在哪，这几乎都是几公尺，所以他大幅了改进了这些所谓的精度。第三个，他有一个叫做适量喷嘴。什么叫适量喷嘴？大家看一下，请导播 Q 一下这个 iPad。看到没有，这就是一个喷嘴，其实 这个东西就是一个喷嘴， 它原来是垂直的平行的那个引擎的，但是它最后前端那里它有点东西可以动一下。现在好，这个叫适量喷嘴运用在好多上面啊， F35 就有垂直的起降的时候它就会整个可以转向，这就是适量喷嘴。这个适量喷嘴在运用在什么时候呢？进入太空段是没有用的，是要运用在那我刚刚说的它的推送火箭。推送火箭基本上还是在大气层内走的时候，它这样转动就可以去扭转它，好吧？这是第三个，要有适量喷嘴。还有第四个，这个弹头啊，就是最后几个火箭都打掉了之后，最后剩下这个，好比说是弹头，弹头又安装了一个小型姿态控制的推进器。这就是一个弹头，你有没有看到四点蓝光？它就是在四个不同的方位，好比说右下方这个，我推送这个那个火力，这个推送的时候，它可以往左边这样去推，它不可能是四个一起在动啊，就它中间只有一个动，它就往那个方向去扭。那这个都是一些比较小角度的调整。刚刚前一个叫做适量喷嘴，对不对？是不是这个好大？那这个呢？下面的这个呢，就是所谓的小角度的调整，好吧？这是适量喷嘴。然后最后，我说这个变轨还有第五个，就是它要有中途修正的能力。所谓中途修正，就是我在走的时候，我很清楚目标在哪，我很清楚我自己在哪，我可以很快的去计算，然后我可以精确的去调整我的适量喷嘴，或是我刚刚说的四个，现在你看到这个东西，这样去调整它的最终的位置，好吧？然后这个小范围的调整是几乎就是为了打击更精准，那大范围的叫做变轨，主要的就是在反导，所以一个叫做变轨是为了反导，然后小范围的修正就是希望它能够更精准。那最新的技术还有一种技术，就是一进入之后我打的时候，我可以扭来扭去的做一个 S 型的这样的变动。这个 S 型的变动就是我进入大气层了之后，我有个固定的一个角度这样子往右，一个角度往左，一个角度又回来，最后我回来是打到我原来的那个位置，就是能够打到我的目标，而不是在那扭来扭去。你可以扭跑到，不知道，没有人知道你跑到哪里去，可能你自己也不知道，最后你会打到哪里。它的难就难在最终它还是要，就无论你是变轨也好，无论是调整这个精度也好，无论是进来以后的 S 也好，最终我要打到我原来的目标，在这么高的数字下其实是有它的难处的，好吧？好，这个时候我刚刚讲的就是变轨，变轨有五个条件嘛，你可以想想看，我刚刚有讲，如果你想多学习一下，把这一段倒回去再听一遍就知道，可以稍微抄一下，就是变轨有五个条件。接下来我讲一个，就是很多人常在谈到，其实很少人干嘛弄得很清楚，就叫做高超音速滑翔体技术啊。先说高超音速，什么叫高超音速？高超音速现在的，就我们科学界、军武界的定义，就是五马赫以上，未来也许要求会更高。那这里面呢有两个技术，第一个是1940年一个德国的科学家叫桑格尔，他发这个提出来的，他不是发明，他是提出来这样，他叫做桑格尔弹道。因为他们当时德国呢在1940年在二次大战嘛，德国经常有时候要轰炸很远的地方，可是他轰炸很远，他的燃料跑不了那么远，怎么办呢？他就提出一个，我们不断的往上飞，飞出了这个卡门线的100公里以上的时候呢，然后我们这个轰炸机就贴着这个卡门线一直滑，
因为卡门线会一直就像打水，不是打水漂啊，打水漂是一个一个跳，它就是一直黏着这个上面去走。那这样子是不是可以延长它，延长它的这个轰炸机的距离呢？这个计划叫做银鸟计划，银子的银，银鸟计划。最后理论太好了，在那个年代能够飞到卡门线的飞机大概都不多，引擎大概很难知道，就是它只有理论，从来没有去做过。那接着十年之后呢，我们中国人钱学森他提出了他第二个钱学森弹道是什么呢？他第一个我们先说他的目的，他一样目的是希望增加他的航程射程，但是是导弹，不是轰炸机。轰炸机那多困难啊，你轰炸机你飞到那里试试看，他说是导弹。第二个呢就是解决反导，也是为了说你不要算出我在哪里下去，这也是反导。那他的这个说法是什么样子呢？记好，当同样这个导弹飞出这个叫做卡门线的时候啊，我不是像轰炸机一样贴着它这样子过去，它就是打水漂，碰水漂上来，碰水漂上来。记好，它每一次上来，它是不是原来有一个下降的速度？我说过啊，下降速度越来越大，对不对？通上来的时候，它下降速度不单变成零，而且要反向，垂直分数是不是往上？它一往上以后，它又要开始一秒钟减个，好比说9.8公尺的这种加速度，这样慢慢减下来。它在减的这段时间，这个水平分数基本上没有减了，就一直在往前，所以它弹上一下，弹上一下，弹上一下，它的水平分数一直在会减一点，但是基本上可以保持这样冲过去，它是不是就可以保持一个很长的，没有任何动力哦，没有它任何火药哦，它就是控制它脚走上来，上来，上来，这样子去，它拉得非常非常的长，这是一个它的一个叫做钱学森弹道。那后来真的就照这么做了，而且做得非常的成功，好吧？然后所有的这个叫做高超音速导弹，记住了它一个原则，它弹弹弹，它水平分数会慢慢减。为什么水平分数会减？它就是一个摩擦，对不对？它当然会越来速度水平分数慢慢降，但因为它水平速度很快，所以降降降，我给你降50%我也不怕，但是它可以延伸很长，所以它是一个放弃减低它弹体的速度，但是增加它弹体的射程，知道吧？就是我牺牲速度，但是我换我的这个距离，这就是这个钱学森弹道的。那接着你就会知道，高超音速啊，这种滑翔体啊，是不可能运用在洲际导弹打那么远的。为什么？洲际导弹好比说东风31AG这种导弹，一打打上万公里，打上万公里的洲际导弹，它飞到多高你知道吗？它飞到将近1000公里的高度，然后它这样落下来，大概有900公里这样落下来。它到落下来的时候，它的垂直分数可以到达20马赫左右。20马赫，你要想让它弹起来，我不要说弹起来，叫它停在那里滑，它不炸个粉身碎骨才有鬼呢。所以所有的叫做滑翔体的这个技术啊，都是超过去，只超过卡门线100公里一点点，没有多少，就要下来了。什么飞弹是这样子？东风17、东风21D。好，接着我讲，超高音速滑翔体有四个条件。第一个，它的最高高度基本上是贴着卡门线的；第二个，它的外形要非常的流线、低阻力。大家看一看啊、哦、，Q 一下这个图，看到没有？这是东风17。东风17，你从这个角度看，你不会觉得它是很流线的哦。这个角度看呢，这就是东风17。它是不是非常流线低阻力？它假如只是一颗像那种传统的那一颗子弹一样的那种弹头，它是很难做到这个，所以它要有一个翅膀这样子张开来的，好不好？然后它要稳定的飞行姿态，它不能够翻滚，然后它在弹体进入大气层的角度要是圆满的，然后它在那个弹弹弹弹的一个过程中间，它觉得要下来打你的时候，它调整一个东西再进入的角度，它就是切入大气层。所以他什么时候调整角度切入大气层，没人知道，你要怎么防他，他也可以打得非常的远，这就是这个东西。那最后呢，我要看一个这个三种弹型的，这个大家注意看啊，这里有三个图，最上面是东风17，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超高音速的滑翔体，东风31洲际导弹，东风41也是洲际导弹。先看它的重量，15、42、60啊，
这个火箭结束有两节、三节、三节，射程过来看到没有？1500到2500，东风十七没有办法打到这个很远了。东风三十一是2000到12000，它有一个近射界。东风四十一是2500到15000，在这距离这边。然后最有趣的是终端速度，记好终端速度。东风三十一跟东风四十一这个下面两个，你去发觉打得越近，速度越低。好比说东风三十一，他打2000的时候，他的速度大概落下来速度是4马赫；他打到12000的时候，他速度落下来是20马赫。可是东风十七呢？如果你打1500的时候落下来速度是10马赫，你打到2500的时候落下来速度是5马赫。为什么？它在延长过程中间一次一次弹跳的时候，它牺牲了它的水平的分数。我说的分数不是分数及格不及格，是分开的那个速度，好吧？这就是最后的这一张图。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